历史的，谁能否认呢？对不对？这么去认识的，好不好？我这里你要把天主教弄往那个无机混成功里塞，那个没意思了吗？你是研究佛教的，研究神学的，是不是？研究信仰或者一些佛学，咱们不是搞那个的，是不是？我不是给你去躺啊？为什么跑着走了？那跟牲畜一样，它本身的腹部呼吸和胸式呼吸啊，人畜从进化了以后，脱离开爬行了，自己能站着走了。至于我们现在一样，剩下小孩躺着，发育他靠肚子呼吸，连脑子顶都呼吸啊，三呼吸啊，脑子顶在呼吸，嘣嘣在这呼吸啊，是不是啊？胃在呼吸啊，肚子在呼吸啊，啊，等站起来以后呢，中途一两天，慢慢，三五天，他自己会走了，中途慢慢，他脑子呼吸就没有了，全压在中间压在肺里，那么腹部呼吸呢，它也逐步减少了，哎，所以人寿命就减短了。如果人连腹式呼吸、在胸式呼吸加头呼吸，那寿命肯定300-500不止啊。为什么进化了它衰败了呢？人们就站着走了，现在站着走坐汽车了，人腹部呼吸、胸式呼吸都够呛了，啊，里头开氧气了，你也放屁，我也放屁，我人放屁一块闻，是不是这个道理？你愿意那样，我愿意开窗子，不愿意摇玻璃。可是高速必须得摇上，声音大，必须把玻璃摇上，要不然带风那车没法开啊。噪音啊，就得摇上玻璃，是吧？咱说在这人的生净化，对不对？所以这个功夫啊，你比如说他这样做，你站着做，你要趴着做那什么样？我教你练功，我只给我说大伙都趴行吗？谁跟我讲？这些老太太都来了，我趴下练功，谁趴下？你看得见我吗？一直给趴下看地，你看我什么样？你看不见，你趴着练，你就趴着练，跟着练手，你看你趴着练，然后下去往上一拱，挺简单的道理啊。哎，就是说那个18个钟即便动作啊，你把站着动作放躺下，就是这个。其实咱们用手做五遍的，爱无九万转，无极就是这意思。啊，没有止境。我现在就到底说多少招啊？我也不能肯定。我变得没你多，你比我变得多，还有比你还多的。肯定。哎，这个没，是不是？到底哪个算多啊？是不是？你要是把三个人的多加一块更多了，是吧？那后者不一定还有。你要把这重到这样，病上也好像到这儿，你是不是肯定你趴下？你看住不住下？是不是啊？对不对？你不去就往出踹啊！你不练下个东西，因为你脑子没开窍。你说是不是啊？我就那么的什么呢？基本能做的差不多了。啊，照一葫芦画瓢，照一猫画一虎，照虎画猫。你就躺下，只要站着，你看你功夫什么样？跟你站着就不一样。你要说到水里头又一样，啊？对不对？你说是不是啊？你现在光学会了刚练，离不开土地，离不开吃奶。你要把奶摘了，你就成人了。你可以躺在水里头去练呀。你怎么不下水里练去啊？是不是啊？下水里游泳练练这个功夫，有几个？那在游泳池教功行吗？都下水练去，练水泳，啊，上天空，啊，拿降落伞挂在腰上练，也可以啊。不是没当你成功的吗？ It's like, you know, I mean, we are used to training this basic form, like just standing like this, because it's just convenient. 啊。But you could do it, you know, just. 你要是成功了，发展的眼光认识自己，认为自己啊，还是停留在局部的，知道吗？你认为你现在的认识水平啊，还没有开拓。如果说你把认识水平提高一步，那你功法更进一步。哎，所以你现在的这个认识水平呢，没有开往，没有进步，所以你停留在现在的。要想提高，把你原有的认识提高一步。你认识提高了，你功法就提高了，还是以理啊，是不是啊？比如说自然环境给你造成这么一个环境，你老不开拓，老在局部现象停留着。如果你哎醒悟了，哎思想开拓了，是不是？你就可以用我身上提高了。你打个比方，你看最简单的事儿，
跟你说你就可以知道了、这个动作挺简单，你这样开始啊、对吧，这样开始，这个是我的就行了，对，你们的 room 就是这个人家在问你什么，你希望什么颜色，什么你去喜欢什么颜色，不用什么颜色，颜色绿的，他喜欢绿的绿的，Yeah. Is it green? Yeah. Is it green? Yeah. He said yesterday he wants it. Because it represents the natural plant, it represents the plant. But this, it with this natural plant, it represents a kind of plant, right? Because it is the color of the vegetal of natural growth.Yeah, in fact, they asked that question of Abraham Lincoln. Oh, yes. Remember that? Abraham Lincoln? Oh, yeah. They asked what his favorite color was. What his favorite color was? He said green because God made so much of it. Huh? Is it the same? Huh? Wow. Cool. 他说以前，大概再问你一个问题吧，你喜欢什么颜色？以前有一个人问那个美国总统，那时候美国总统是 Abraham Lincoln。后来他的回答跟你一样，他说他最希望是绿的，因为他说上帝也是最喜欢的这个世界上是那个颜色，你说的生长，对，是非常的回答跟你一样，生长的意思，你可以当那个总统，红的就是火呀，火啊，黄的是一种枯旱啊，不能说黄的是土地啊，这才是土地的棕色，不能说这个不是土地啊 ，no， 这不是土，这是枯旱，枯旱不长庄稼了，干掉了，这个才是长庄稼的树木，嗯啊，这才是